给你老丈请冰箱去啊？上楼说反了，我在我老丈人家呢。那你就快开门。欢迎请进。快来吧，朋友们，他家这个情况比咱家还严峻。这么严重吗？我给你看看他家这个情况多么恶劣，哥们。这不是保天吗？别着急啊，我说别着急。外面有这些东西啊？看看阳台呀、不太好吃，哥们儿。我酸菜，这啥呀？肉的，这是汤吗？这都是他煮熟的肉，可能。这还有个火腿，还行啊，炖点糖啥就行了。赶紧拿到咱家去。必须的。回来告诉他风华跑了在阳台上。那就这些了呗，这就你找着去，今天咱就可这些是吧？对，这得合这些。这得花多长时间呢？至少得1个多小时吧。有没有啥现在就能吃？我早上就没吃饭呢。哎，我给你喂点玉米啊。什么玩意儿？你看，你看好了啊。我去，什么魔法？你备菜，行。你给他收拾要扔东西。咱俩回家把我家扔这几宿。走，我给你看看我老丈人家离我家多近。我按启动你就关门。哦。快走，下电梯已经用了40秒了。到了。哦呦，2分26秒，这么近呢？有福啊！哎呦，我收拾完了这都。哎，你这一盆一盆的地下是有点过年的感觉。原来家家都是这么挂的呀。嗯，你在我那儿看都是这么挂的，往外挂豆腐。哎，可不咋，就说楼上那家就是，哎，我都折给人家的盘子，我怕给你真碎了。有好的不使，非使那破的。烧菜的时候可以使那个，备菜的时候不能使那个。那你备菜使一套，吃菜使一套。咋是要杀死你？呀，我看看，谁呀？嗯？你怎么蹲着呢？谁是这啊？里边的电梯啊。同齐，走，来。我现在去了，给我锁死了。怎么我出不来，现在锁死了，你看都给我挤住了。这为啥能出不来呀？真是的。学习啊，快把礼账单打开。这不正是一个报仇的时候吗？是。2022年那个。我走。操！别动！看老头来着，你俩吃饭了吗？没有。快进来，玉米好了。啊，你尝尝，这玉米干锅老好吃了，这跟小时候吃那玉米味儿差不多。是吗？没那么黏，这确实挺香。谁家的？10稻田的，还得咱东北玉米。哎，师傅，这玉米切了放排骨汤里吃能挺好吃。行啊，那太香了。动手吧。这叫啥呢？我再给你切吧。不是，你没找着有酒？没找着。你在？啊。我整个小碗给你接点。这油的。不。我老丈人知道他攒的白酒，让我给抄了，我回去得气死。这都是哪来了？只有这一点深的，剩下全抠。啊，因为身上都给我姑娘都炸完了，老两口就剩下头尾的。生孩子都得给人带来的什么？你生孩子给咱俩带来的什么？这头啊，哎，切肉，这片儿切丝儿，完了切稍厚一点片儿，完这个再厚一点片儿，就 OK。你出快点。哎呦呵，来了，哎，你哈啥呀？好玩儿。别和泥了。小好玩儿。这是过年了。又过年。人们说嘛，东北开化之后，说家家都是满汉全席。哎呀，来吧，一边整一边吃。我上菜了。上面。蒸点呢？这是1/8吧？你今天铁吃了，哥们。好啊。那么这个菜是五花肉、鲍鱼、白带、豆腐、海带。汤。这就行了，是吧？行。你上去吃一会儿，我做点菜。好。带鱼儿，鲜肉。来哥，
尝着纯甜口大虾，没想到它醋在哪。这玉米真行啊！你这么长时间你有嚼劲儿，确实可以，确实可以，能看出来，能看出来。我吃的啊，是我吃的，都是我吃的，都是我吃的。走了，你给那些炒了吧，师傅，不想动弹了。这老香了。就等它了。这是最后一个菜了，是吧？对，这绝对没有菜了，是吧？肯定没有了。真也行，轻视不少地方，给咱比较。他从国外还是不是从那个外地还带回来中国的吧？我就害怕他从海南再背点虾回来，要是再来2箱水果，大家这些东西得吃到腻。是不是都一口吃进去了？来吧，完事儿。吹，先输的有优势。把这个什么那个黄瓜一口，我吃黄瓜。西葫芦呗。吹。这个还能比那几个对付的。吹。你现在就差个汤3菜1汤。我操！看我尝你味儿。他跟我说白了，我是不是告诉你啥玩意儿？咱别他妈裹这么好。我实在吃不了，我服了。我服了，我也服了。今天就这么地吧。我爸再吃给老头圈里了。爸呀，我们尽力了。服了。你们商量啥呢？我们商量个好玩的，你参不参与？20块钱给他们2个人给你10块钱。我看一块钱多少斤？你给我量一下子。 4斤，我不刚量完。 80斤，啊，我干了。那就往上垒，往上垒。对，你像我加的100块啊。你是那吹斤我说咱就这样，加到25块100斤，从那儿排到这儿，啊，一人20元。行，我能干。装这一块啊。从这块开始算。 1、2、3、到这儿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正好25块砖。你干啥？太他妈高了，我垫2块。怎么事？啊？我气死！哎，这是什么味儿呢？想干嘛？又走又走，你想申公豹？再加4块，试一下。我家的。别动。下一个从这儿抬出去呗。下一个再挪一把，咱不是主要为搭砖吗？现在不是了。下一个就应该就一个多一点。那咱就变成赢一个的。对，下一个人。我给我起来。啊，你有？哎呦我操！哎呦我操！不是，我要说明天你拍摄就拍摄，来拍摄岗。我初20了。我你拍摄。哎呦我！哎呦我！有的。好，下一位，你把袖子撸起来了。我撸不撸的，你说我也，我也没那么长啊，上半身儿。你这样，女的撤2块后放，先让她起来。行，没有什么优待。那来继续。哎呦我妈呀！这多少啊？他不行的，他起他不行了，他来有了不。行。好嘞，王阳 out。他脚一样。他，我去，2口！我操，真狠呀，那哥们儿，我去！啊，我这么啊？行，我说白，这20你肯定是得不着了。我都没来得及蹲下，他就给落下了。给他加一块吧，一人1.2了。我胳膊太短了，胳膊短的也可以后垒，我胳膊硬伤没办法。我狠呐，哥们儿，肩膀啊，打牙了！快！我放下放，不行了！捞一手！我干一下给他俩套利。你刚才什么状态？我胳膊一下我都闪着胳膊了呢。没劲儿了，就抬起来走不了道了。走不了道。哎呦！你这个脑子给你反应了，已经。out 了，到我了是不是？到你了。你知道啥压的东西是吗？我加豆腐。现在是1到31吗？132得了。
多少132，你是123。别看个人肉，撒的肉。什么玩意儿？你知道吗？来俩人给我虚扶一下砖，我怕倒。700。你告诉他。你拿着。放下。放。要不拉倒，我更不吃了，行。再就加个4块吧。韩老来，你去。你来吧，我也够钱。完了，这一笑，一共像啪起来了。啊！走到了，说行。啊！还能做深蹲吗？给了拿剪子坐下。不是你站起来就行，现在。来吧。你最后一次表演机会了啊！完了，腰不行了，哥们儿。这不尾巴吗？这一条线刚才滋儿一下，你就能摸着这有个缝儿，出缝儿，出缝儿，没缝儿多不呀？啥呀？不贴啥？做啥呀？你快点的呀！我去啊！给我贴喽！我告诉你去哪儿啊？这一溜，就是从这儿一直就是这一块儿，再贴一个，我那一个里边5贴上，我搁这儿是。都接上啊！不是，我是一头冲一片。听你这逼样啊，下次就比6个8个的，说白了。行。把身边包上了。